是，我们状元失望不对，我们说了，赶紧给赔钱。据悉，此起事故发生在山东省济南市5月28日的早上，交警接到报警称发生了交通事故。挂断电话后，民警立即赶往了现场，只见周围聚集了很多的围观群众。事发前的晚上，她和闺蜜与几名男性在酒吧喝酒，一直嗨到了凌晨。啤酒可以吗？啤的。几瓶啊？大约？我喝的挺少的。几瓶啊？大约？2瓶吧。2瓶啤酒。随后，他就开车准备回家，但没出酒吧多远，就将老人给撞倒了。撞人后，徐娜觉得自己喝酒了。据了解，被撞的老人头部受伤严重，左臂骨折，全身多处软组织挫伤，但万幸的是没有生命危险。经检测，徐娜体内的酒精含量竟高达219毫克，属于是严重的醉酒驾驶。而他不但要对此起事故负全责，还要承担相应的刑事责任。完了！深夜的高速发生这惊魂的一幕，男子夜晚在高速上正常行驶，突然前方出现一个行人，男子避闪不及，直接将行人撞飞，导致其重伤不治，当场死亡。可交警的判罚却令人无比诧异，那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死者为什么会出现在高速上呢？视频车又需不需要负责呢？交警又是如何去判罚的呢？据悉，此起惨剧发生在江西省杭瑞高速298公里处。当民警赶到现场后，只见一名中年男子倒在了血泊之中，已经失去了生命体征，当场身亡。他的身旁停放着一辆白色小轿车，车头部位严重受损，前挡风玻璃呈蛛网式碎裂，由此不难看出当时的撞击力度之猛烈。从现场的种种痕迹，民警推测，男子当时应该是受到了小轿车的正面撞击导致的死亡。那么当时到底发生了什么呢？男子又为什么会深夜出现在高速上呢？是在干嘛呢？什么情况？是什么情况？他是前面大货车嘛，后面那个白色的那个白色的后面那个白色的把他撞了嘛，后面了。你的车坏了是吧？不是，我们是前面大货车，后面的一个白车呢，我们撞了。这名女子自称是大货车上的乘客，据她描述，一辆白色小轿车追尾了他们。在这起死亡事故现场前方不足100米的应急车道内，分别停着一辆这个重型半挂牵引车和一辆白色小车。在这个死亡事故发生前，这个2个车呢，因为这个轻微的刮擦，造成这个车辆损失，但是损失不大。据调查，男子在被撞死之前就发生了一起追尾事故，倒在血泊中的死者正是大货车的驾驶员何某，浙江舟山人。事发前，他和妻子开车从江西景德镇拉货送往宁波。开车已经17年的他是一名妥妥的老司机，运费也是他赖以生存的主要来源。当他们行驶到事发路段时，被方某所驾驶的白色小轿车追尾。事故发生后，何某与方某将车停在了应急车道上，并在后方设置了3角警示架，但他们随后的行为却为何某的死亡埋下了伏笔。在这个货车驾驶员在后方慢车道上摆放好3角牌之后，他准备报警，但是呢，因为这个小车驾驶员酒后驾驶怕受到这个法律的制裁，所以想花5000元私了协商解决。原来方某喝了酒，因害怕处罚，便想着私了。他们3人便站在应急车道旁开始讨价还价，足足讨论了5分钟，都没讨论出个合理价格。随后，何某的一个小动作却使得他永远都拿不到这笔钱了。由于大货车司机担心车辆受损，怕在协商的过程中后方来车再次碰撞到自己的货车，所以只管了车，没有管人身安全。随后又拿了2个锥桶，在慢车道上背对着车流设置警示标志。而当他刚放下锥桶的时候，意外发生了。从行车录像中可以看出，当时视频车前方的视线并不是很好，当看到何某时想要刹车，却已经来不及了。何某是背对着来车方向放置的锥桶，从当时的画面中可以清晰地看到，就在何某被撞之前，已经有一辆车通过并成功躲避了何某。但视频车由于跟车过近，所以在看到何某后避闪不及，导致了何某当场死亡。在高速公路上，车辆发生故障或者事故之后，车上的人员下车在高速公路行车道或者超车道上随意走动，这就形成了一个路障。如果后方来车车速过快，未与前车保持安全车距的情况下，或者呢分心驾驶、注意力不集中，这些违法行为叠加在一起的话，就容易造成严重的后果。那么此起惨烈的事故，民警该去如何划分责任呢？不久后，江西高速交警第3支队第2大队对此起事故做出了责任认定。
撞人的小轿车驾驶员王某驾驶机动车上高速公路行驶时，未降低行驶速度，且未与同车道前车保持足以采取紧急制动措施的安全距离，未按照操作规范安全驾驶机动车。死者何某驾驶机动车在高速公路上发生事故后，未规范设置警告标志，且未及时撤离至应急车道内。第一次发生追尾事故的白色小轿车驾驶员方某驾驶机动车在高速公路上发生事故后，未设置警告标志，且未报警。故此，王某承担此起事故的同等责任。死者何某与第一次发生追尾事故的方某承担此起事故的同等责任。虽然这个判罚比较拗口，但我们可以这样理解，就是说王某承担事故的一半责任，另一半责任则由何某与方某承担。仅仅是因为一个疏忽大意，却使得一位老司机因此丧命。所以说，我们在驾驶机动车上路时，不管你车技多么的好，都不能马虎大意，更不能心存侥幸，因为哪怕一点点的疏忽，都有可能因此丧命。看到这里，你有什么想说的吗？欢迎评论。